你怎么回来了？给你惊喜啊！啊，哎，这些是给我准备的吗？哦，对啊，专门给你准备的。夏东东哪个字变成盐了？要我说，你就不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吗？你离了我，你从哪找条件这么好的？你条件好，这房子是我租的，车是我买的，追我的人从这儿排到法国，我随便找个人都比你帅，比你有钱。哼，吹牛谁不会啊？下周我和妍妍订婚，有本事你找一个来见见啊！行啊，带就带。现在从我的房子里搬出去，把车还给我。我真是些晦气。为了等穆总过来，我周末头没休息。谢了20万维修费转我就行。你好，帮我洗下车，里里外外把脏东西都先洗干净。对，就是你，过来。我去哪儿找个又高又帅又有钱的？你一天能挣多少钱啊？啊200。差不多。哎，我给你1000块，帮我演场戏行吗1000块。我下周3来接你啊，1000块，好好演。你这西装和车租的不便宜吧？还好。那还行，我这1000块钱没有白花。你就是阿杰前女友啊？也不怎么样嘛。听说你对阿杰死缠烂打的，还非要追到订婚宴上来，真是不要脸。是他非要见我男朋友的，谁知道他是不是放不下我啊？你为什么要见她男朋友？是不是还喜欢他？哎，宝贝，你别听他瞎讲啊！你看，这是我亲手给你做的手链，花了我1个多月呢。之前送我的也是这条吧？前女友也是这条，还在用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别信他的，他今天故意来找茬的。我说的都是实话。你嘴里有一句实话吗？旁边这位真的是你男朋友吗？当然了。你这西装和车租的不便宜吧？还行，我这1000块钱没有白花。而且外面那辆车，我听维修厂老板说过，这是穆氏集团穆总的车。穆总最讨厌别人碰他车，等维修厂老板来了，你们两个就等着被穆氏封杀吧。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谁被封杀。李总，你看，就他们开着穆总的车招摇撞骗。壮壮，你怎么在这？陪女朋友参加个局。他就是穆氏集团的老板慕容壮壮。什么？你居然是穆总？穆总，对不起，你原谅我一次。被穆氏封杀，我说到做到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不知道你是穆总。没关系，我很开心认识你。车吗？有啊，有3辆。有房吗？市中心有2套。啊，还有。太优秀了，我们不合适。哎，哎，这不是夏东东吗？怎么啦？现在还是一个人啊？难道说还帮不了我们家盛阳？开什么玩笑啊！我可不像某人喜欢在垃圾桶里面捡东西。就你这狗脾气，肯定没人要你吧？说什么呢？我可有男朋友，比你高，比你帅，比你有钱。我可是超凡集团的主管，你能找到比我更好的？那正好啊！我跟盛阳这周末订婚宴，你要不把你男朋友带过来，我们开开眼啊？我没空，我跟我男朋友这周也要订婚呢。哎呀，我记错了，我们是下周订婚，那正好啊，我们可以去参加你的订婚宴。吴总，超凡集团的人又来找您谈。他们挺好的，洽谈安排在下周。你好，我仔细想了一下，我觉得我们俩还挺般配的。正好我朋友下周要订婚，你能陪我去吗？好。
该不会不来吧？东东，这订婚宴长辈不来啊？还有你男朋友呢？我们就是请朋友吃个饭，我男朋友他晚点来。订婚宴都能迟到，东东，你不会是骗我们的吧？别那么要面子嘛，你没人要我们又不会笑话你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来晚了。我还以为你不来了呢。我们的订婚宴，我怎么会不来呢？你看看菜单，我请客，随便点。东东，你不介意我点菜吧？不介意，今天我订婚，我高兴，随便点。这个都要。你好，一共消费69800，这是我们店送的小礼品。多少？6万。东东，你不会是给不起吧？要不要我们借你点儿？自家酒店不用给钱。你男朋友还挺会吹牛呀，知道这是哪吗？这是穆氏集团旗下的5星级酒店。难道他想说自己是穆总？我知道你想帮我，你也不能这么吹牛啊。借我私人账上吧。好的，穆总，有什么吩咐您再通知我。穆总，你是穆总？哎，穆总，难得见你面，我敬你一杯。我是超凡集团的。走吧，没婚期。你吃不吃啊？不吃别在这儿等着。等等，你吃吧。我没钱。没事，我请你吃吧。老板，你干嘛可怜他呀？他好手好脚的。人出门在外都不容易，总有遇到困难。你看，他肯定遇到什么难处了，能帮就帮吧。哎，你怎么又来了呀？我们老板心上，你也不能每天都来吧？你看你都影响我们做生意了，你走吧。等等，你吃饭了吗？走吧，跟我进来吧。命运中的晨昏，常让我往远方出神。吃吧。我看你就在附近，怎么不找工作啊？是不是遇到什么难处了？我家是农村的，前不久爸妈出车祸去世了，来这边找我小姨，没找到，现在连回去的车钱都没有。对不起啊，我不知道。哦，我这儿有点钱，虽然不是很多，但是你先拿去应急，拿着吧。我不能要你的钱，你已经请我吃了2次饭了。没事的，等你有钱了再还我就行。快吃吧。谢谢。没事，快吃。老板，你在找谁呀？没事，你先去忙吧。哦，好。也许很远，或是昨天，在这里或在对岸，长路辗转，离合悲欢。等等，你吃饭了吗？哎，你好，请问你们老板在吗？我就是老板，你想吃点什么？你就是老板啊？那3年前那个老板呢？哦，你说东东是吧？他妈生病住院了，医药费不够，就把这个店盘给我了。在哪个医院？好像是在市医院。哦，谢谢。哎，你妈妈的情况很不乐观啊，如果再不换车，估计撑不了多久。现在医院刚好有合适的肾源，要不你赶紧去把费交了，我赶紧准备手术。医生，能先手术吗？手术费我肯定能补上的。这个我没有规定啊，
不交费不能做手术，没办法。夏小姐再好好考虑一下吧。我再想想办法。我一有钱马上还给你。哎呀，我真没什么钱，你找别人吧。病人家属啊，明天可以准备手术了。可是我手术费还没凑齐。已经有人帮你交齐了。是谁啊？哦，对了，看我把这个给你，还有一张写给你的纸条，你看一下吧。谢谢啊。可能你已经不记得我了，你在3年前帮助过我，我没钱。没事，我请你。阿姨的手术费我这儿有点钱，虽然不是很多，但是你现在拿去应急，等你有钱了再还我就行。饭馆我已经帮你买回来了，那么好吃的饭菜，应该让更多人吃到的。那些看似束缚，却关于爱的每一朵浪花。如果大雨等等，你吃吧。那我成为海洋，披上你给的光。哎，大叔，您没事吧？爸，我就走开一会儿，你怎么又跑出去了？吓死我了！没事吗？磕到了没？今天谢谢你啊，要不是你，我爸爸又不知道会跑到哪儿去了。你家其他人呢？我家就我和我爸爸。那你结婚了吗？我的情况你也看到了，谁会看上我？这个门面啊，我盘下来了，这样你就不用每天推着车到处跑，也更方便照顾叔叔。不好意思啊，这我不能要。你做的饭那么好吃，来，这个店啊就当我入股了，以后赚了钱记得给我分红就行。好，走吧。之后啊，我也给我老丈人整一瓶。哎，叔叔，你尝尝这个酒。好酒，你和东东在一起很好。嘿嘿，在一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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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怎么又吃泡面？攒钱啊！攒钱？你不是刚接了一批？哦，是不是和东东有进展了？赶紧卖完，回去把最后这批衣服再检查一下，没问题啊，就可以包装发货了。老板，不好了，我们仓库那边下大雨漏水，所有衣服都被泡水了。我们的货怎么办？客户一直等着这批衣服呢，你知道我要赔多少钱？部长，这料子的尾款拖了那么久，不能你们出了问题赖我们的。喝手喝手，今天必须给我们个说法。你之前不是盘了个饭馆吗？赶紧把它卖了，抵点钱啊！不行，不能动那个饭馆，欠着这些钱我来想办法。这是欠您的最后一笔钱。走吧，走吧，谢谢。叔叔，这个好，你和东东在一起好，一起喝。爸，你在和谁说话呢？壮壮，真的是你？我就是顺着以前那个饭馆进行告示。是我贴的，我就害怕你回来找不到我了。东东，我一直在等你回来。我现在要对你告白。